为了带动中部生医产业发展，中彰投苗四县市与产官学医各界代表二号上午宣布成立了中台湾微创医材与智慧辅具联盟平台，期望整合中彰投苗的各界资源，并以微创医材与智慧辅具为开发重点，进行人才培训，并形成产业生产聚落，以其创造更多商机，满足更多的医疗与健康需求。中台湾生医辅具相关大学以及产业界代表一起宣布联盟成立，将以团体打国际战。市长林佳龙也亲自出席见证。未来联盟将以微创医材和智慧辅具为开发重点，建立基础技术，从中进行人才培训，来满足更多医疗和健康需求。透过这样的一个联盟的成立，那未来我想。台中市具备非常好的条件，可以让这个产业非常的成功。首先我们有非常好的精密机械跟智慧制造的基础，因为这一些微创的医材跟辅具基本上还是建立在精密这个跟智慧的相关的产业基础上。中台湾微创医材和智慧辅具联盟平台成员包括中亚联大、荣总等中台湾生医相关大学、医院还有产业等，整合中彰投苗资源，建构产官学医界合作伙伴网络，希望能够发展出提供医疗和照顾的创新模式。那这个结合其实我觉得来的正是适当的时机，一方面中台湾有非常多智慧辅具还有机械的机器人机械的这些聚落，那配合我们又有几个非常杰出的公私立大学，那也有临床应用端到病人的身上使用。这个平台我想一方面重视研发能力的培训，那第二个它在法规的松绑、人才的培养以及资金的筹措我想对产业都有很大的帮忙。市长表示，台中拥有大肚山60公里黄金纵谷，产业聚落完整，未来微创医材含有智慧辅具可以直接研发生产，是最佳的发展地，也希望未来成为继资讯和通信科技产业后下一个国家产业。记者杨宗桓台中采访报道。